A 柱一响，路况不好的时候会发出咯吱咯吱的声音啊，类似这种。因为车型不同呢，它发出声音的位置啊不局限于这里啊，有些车可能是这里啊，有些车可能是这上面。大多呢都是咱们这个 A 柱饰板和玻璃接触面，或者是跟我们仪表台的接触面发出来的。声音可能也不大一样，就类似这种让我们听着不舒服、不正常的声音。那这种噪音啊是如何发出来的啊？今天呢我就拿了一个车上拆下来的内饰面板，给大家看一下，在内饰面板的背面边缘啊，咱们看啊，都有这种很薄的消音减震棉。说明车厂在制作这些零件的时候都已经充分考虑到了零件接触部位是会发出噪音的。但即便是他们已经做了这种预案措施，因为我们车子各个零部件太多了，拼凑在一块可能精准度问题，或者是随着我们车辆使用年限问题，它这个咯吱咯吱的噪音啊，就是会发出来，无法避免。今天呢，我们就用自己的一些小妙招，看尝试能不能把我们 A 柱噪音的问题给解决掉。今天呢，我就想了3个方案第一个方案就把零件拆下来，在边缘包上像原厂一样的这种消音止震棉。那这个操作呢非常复杂我们车主呢个人动手能力或者是经验不足以具备让我们拆卸原车饰板的这个能力，所以呢这个我是不推荐的，视频里面咱们也不会做分享这只是做一个方案参考。第2个和第3个才是我这期视频要分享的。第一个，咱们可以买一瓶可喷涂性的消音纸，咱们喷在缝隙边缘试一下看有没有效果。第3种呢，咱们是在这个边缘其实类似我们第一种这样只是在边缘我们从外部给它塞进去。这个方案有个缺点不太美观。下面我们就来试一下。咱们先听一下没有做过任何处理它的这个噪音，好进行对比。好，现在咱们呢用这个薄一点的海绵垫海绵垫条塞到缝隙里面去。缝隙呢其实不足以让我们塞这个进去，咱们可以把这个按出缝隙来，按压饰板，让我们可以多一点缝隙，可以把海绵垫条塞进去。来，大家看这个海绵垫条现在已经通过按压饰板的方式增大缝隙，把它塞进去了。当然可以再弄得更美观一些因为我一会儿要拿出来的，所以就没有弄得太好了。自己操作的时候可以拿出来。这个多多少少会露在外面一点也是这个方案唯一的缺点。当然它的优点很明显，非常便宜只要几块钱一大卷，10来米长的这种海绵垫条就可以买回来了。接下来我们试一下它还有没有噪音噪音消失了，没有任何噪音发出来了。好，这个方案是可取的唯一的就是咱们说的缺点不太好看，不太美观，但是优点就是便宜好，接下来我们试验第2种消音纸，在上面喷涂消音纸。没喷的时候接下来往上面喷一点点，放一下。注意大家喷的时候不要喷太多这个喷太多了也不好咱们需要把它擦掉，只能渗进去，味道比较重。好，咱们来试一下声音还存在，我们多按压一下，让它润进去好了，经过几分钟这个液体润进去之后咱们再来试一下它这个按压的声音，已经几乎不存在了咱们用了2种方法，可以说都几乎完美的解决了咱们 A 柱的异响。那么在2种方法中我个人还是比较推荐喷涂消音纸的，因为这个东西呢不会影响什么而且价格也不贵在各大电商平台都能买得到，大概20元到30元一瓶，可以用很长时间了。那这期视频就分享到这里，感谢大家耐心观看。